后学看到心口聚散，那等一下请点传师解释，我不懂。看到心口聚散，我就想到赵讲师。问题哪一个赵金章讲师？这个讲师，我对面的讲师，心口聚散。那你要请他回答，你怎么会听我？因为你了解啊，知道你了解啊。嘿呀，然后刚刚那个典禅师分享的那个人行天柱这个发育圆成，或许很有感觉，就是到底如何去成全人要方法。丢出来这个我的感觉，这句话给后学的感觉。然后本来后学在想说定慧两个字好像很复杂，后来那个典传师分享慈悲，有慈就有悲嘛，有定就有慧嘛，那他们是就用慈悲两个字可能会比较容易让大家了解，有慈就有悲，有定就有慧，有慧就有定，那个意思是相同，可能会比较简单。你一定要分享心口聚散，为什么是赵讲师？感恩。我一定是问问题才会这么快的。我要先回答。对。这样哈。两个赵老师都不给人家机会先讲。没有这个样子，那哪有人自我介绍？这样不对。对不对，赵讲师？我不知道为什么，就是你讲。其实我感觉小美要透露给后学的是说，真的什么叫心口聚散？或许我们没办法做到什么叫完美的完善的事情，但是有一点很重要是说，心口聚散里面后学觉得有一点很重要，就是说，你很有自知之明到会知道要谦虚，这就是心口聚散很基本的一个条件。比如说。有些人是怎样，做不到那个善，但他表明的那个样子多于他自己能做到的程度。那赵讲师的那个状态是属于那种，他有多少，他表达多少，这也是一种给人家的一个善哦，给人家的感觉来对讲，我偌济，我的表达偌济。那有些是怎样，我只有一点点，可是我渲染到很大，或者是说，另外一种的是说里面很多，但是一拢看不，也是有这种的。所以赵讲师的状态是说，他有多少，他表达多少，可以会给人家一种，就是说表率，就是说我们做事做人就是很重要一点，宁可什么都我就搞了，但是就是说我们自己。的那个行持里面，我们的修持里面很重要一点，就是说时时刻刻保持在一个很谦逊的一个状态里面，然后会让你不知不觉你在进步，你都不知道。这个心口聚散，或许会觉得说，有时候是你到底给人家的影响是什么？你真的一个很会做善事的那个大善人，还是说一个在默默在做的人？这两者给人家的印象是什么？这不一定的，不是讲迄看起来咧，好像咧，足老的一代高僧就一定比较有影响力，还是说一个草草无名的人就没有影响力？不是，是他能够散发出来的那个能量直播到哪里？有没有回答？有，然后我可以再问个问题。好，发育圆成。嘿，刘讲师。这是他。有法讲。因为他在成全慈悲人家。这个发育圆成，就是讲你的出发点，你的起心动念起心动念就是讲你用我用善的，要去跟人家讲，但是你本身还是要里外合一啦。好，不是光说我说这样做就怎么样，但是你本身怎么做？好，迄就是讲，好，这个就是要甲咱讲内外嘛，咱一定爱内外，莫干那口说善心中不善安尼就唔对啦。内外一体，如如不动嘛，所以你有这个定，定就是你本身有禅定，慧有智慧，禅定智慧这是一体的啦，就伊就尾啊，伊甲咱比咧讲，这把电火甲这个光嘛。伊这安尼甲咱讲，咱要去成全人嘛，共款你要去度一个人，要成全一个人，你一定要有本身，也要有那个修道的内涵，
然后你做出来的人形就天助了，他自然就会说啊，对你讲的，伊看你讲，哎，安尼对，伊才跟你来，安尼啦，这我是较袂晓讲，其实廖老师讲啊足好个啦，伊用这个定位，用无这个主笔来做解说吼，就我感觉讲，这真正有影，这家刚来读实在读袂着，真正毋知影吼，有丁道会，这咱是知这是一体，所以这就是关于着咱的慈悲，有慈就有悲，这是相对的，一定的这体本一同的，这种共一个物件另外，发音原程有一点意思就是讲比如说我或许举例了小美想发心做一件事，我的机会可能做不到，但我是这样，我去赞许他，跟就是说把那个能量发散给他，一做等于我做。咱人是上惊安怎眼红，奇怪他怎么能做，我为什么不能做？无就是安怎，他也只是不过比我有钱、有闲、有时间，我就没有机会。这个时候的这个发意就不会圆成，即便你真的去做了，你也达不到那个功德圆满，无量功德。所以其实有时候心口聚散最怕的是怎样？内心里面根本没有那个认同度，内外不一啦。发意圆成最重要是要你去肯定你自己内心的那个东西之外，还要去肯定别人的那个善行，即便他做的有缺失，你还是能够赞叹。那个时候你是圆成一切众生的，这是一个怎么讲？真正的慈悲，不是说让感情弄出来走，而是你能够带动让别人去做。虽然我们没做，但是成就到别人，这也是一种发意圆成一个现象。